第7课，鼓励孩子的学习与兴趣发展。每个孩子都是一个未解之谜，他们拥有无数潜藏的天赋与可能性，等待父母来发掘。作为父亲，你的角色不仅仅是家庭的经济支柱，还应该是孩子成长路上的探索伙伴与支持者。在这一课，我们将以轻松活泼的方式探讨如何发现孩子的天赋，帮助他们在学习中建立毅力，并参与到他们的课外兴趣中。1. 父亲如何发现与支持孩子的天赋？志豪是一位朝9晚5的上班族，对儿子资诚的兴趣发展可说是一头雾水。有一天，资诚兴高采烈地跑来说：“爸爸，我想学钢琴。”志豪心想，这家伙从来没提过喜欢音乐啊。但他还是买了一台2手钢琴，请了老师来教导。刚开始，资诚确实有点兴趣，但几周后，弹琴的热情迅速冷却，甚至把钢琴盖当餐桌用。志豪苦笑，看来这孩子的天赋不在音乐上。某天，志豪注意到资诚在花园里蹲了好久，走近一看，他竟然在观察蚂蚁搬家。资诚滔滔不绝地说：“爸爸，你知道吗？蚂蚁可以抬起比自己重10倍的东西。”志豪眼前一亮，也许儿子的天赋在科学探索。于是他开始带资诚参加昆虫博览会，还买了一些简单的实验工具。结果不出所料，资诚乐在其中，还立志将来要成为生物学家。志豪深刻体会到，孩子的天赋并不总是显而易见，但只要留心观察，他们的兴趣往往就藏在日常行为中。2. 在学习中培养毅力与自主能力。发现孩子的天赋是一回事，但如何帮助他们持续努力，则是另一个挑战。超凡是一个十足的3分钟热度小孩，总是对新鲜事物充满兴奋，却难以持久。有一次，他兴致勃勃参加了学校的篮球队，但没多久就开始抱怨：“练习好累哦，教练还一直骂人，我不想去了。”超凡的爸爸克强并没有立刻强迫他坚持下去，而是利用一个特别的方式启发他。一天晚上，克强拿出一盒拼图说：“超凡，我们来挑战完成这个1000块拼图吧。”超凡兴致勃勃地开始，但很快就被复杂的拼图搞得心浮气躁。这太难了，我不玩了。克强没有生气，而是平静地说：“完成拼图和打篮球一样，都是需要耐心的事情。每一小块看起来不重要，但拼到一起才会成为完整的图案。篮球也是一样，每次练习可能很辛苦，但日积月累后，你会看到自己的进步。”这段话深深触动了超凡，他重新回到篮球队，虽然仍会抱怨，但已经学会了如何在困难中坚持。最终，他不仅成为队中的主力，还赢得了校际比赛的冠军。克强用生活中的小故事，成功地让孩子学会了毅力与自主学习的重要性。3.
父亲在课外活动中的参与角色。课外活动对孩子的成长有着重要的意义，但父亲的参与往往能让这些活动变得更有价值。智乐是一名5年级学生，他对烘焙充满热情，每次做蛋糕时，他都像个小科学家一样，测量面粉，搅拌奶油，忙得不亦乐乎。然而有一天，他尝试做一个生日蛋糕时，却发现蛋糕怎么都发不出来。他沮丧地对爸爸俊明说：“我不会做蛋糕了，好丢脸哦。”俊明决定帮儿子一起找原因。他们翻阅食谱，查询资料，最后发现是烘焙粉的比例不对导致的。于是俊明陪着智乐重做一次，并鼓励他：每一次失败都是下一次成功的垫脚石。当蛋糕终于成功时，智乐高兴地手舞足蹈，还邀请邻居一起品尝。他的热情不仅重新点燃，还报名参加了学校的烘焙比赛，并获得了第1名。俊明明白，父亲的参与不只是为了帮助孩子克服困难，更是在孩子心中种下了不怕失败的种子。结语：用爱与智慧点燃孩子的潜力。每个孩子都是一个梦想宇宙，充满了无限的可能性。作为父亲，最重要的是用爱与智慧去支持他们，帮助他们发现自己的天赋，并在学习与兴趣的道路上陪伴他们走过每一个挑战。父亲的角色不仅是指导者，更是孩子的合作伙伴。当你用心参与他们的成长时，你会惊讶地发现，他们不仅仅在学习中成长，你自己也会因为这段旅程成为一个更成熟、更丰富的父亲。下一次，当你的孩子来到你身边问你：“爸爸，我可以试试这个吗？”不要轻易否定，也不要急于说教，给他们一个机会，让他们看到，你不仅是他们的爸爸，更是他们人生探索路上的最大支持者。